胖，这个能行不？我感觉你体重好像跟他差不多，试试呗。我这腰刚好，你是真折腾我。你结巴个屁！来，你蹲下。我蹲呀。啊。然后我这样弄着，你端着我这个腿，然后你给我往上掀起来啊。你会不？你看懂吗？我看懂了，你等会儿啊。我这么的我指定起不来。那你咋整？我得屈蹲，差不多能起。那人家就是蹲下的。你试试。好，起。我再给您请安了。哎，上这来吧。你这样再举不起来，我你就是个粑粑，知道不？哎呦我操！是的。你到底能弄起来了不吧？嘿，再来一个。给你的机会啊！坏一点的，这么的可你脑袋不可我脑袋。好吧。好，厉害。不是。这个绝对和我劲儿没关，和你有关。最后一回，要不会就拉倒了，最后一回。屁话这种，快点儿！来，1、2、3。是这个样坐吗？直点儿，优美点儿，直溜点儿，直溜点儿。哎，我发。来了，宝贝儿，点关注呗。